电台要选出一对最恩爱的夫妻，对比后有三对夫妻入围。评委叫第一对夫妻说说他们俩是如何恩爱的。妻子说，前几年她全身瘫痪了，医生说她站起来的可能性很小，别人都觉得她的丈夫会跟她离婚，她也想过要自杀，但丈夫一直鼓励她，为她不知找了多少家医院，并且几年如一日的照顾她，从不抱怨。在丈夫的爱护和努力下，她终于又站了起来。她的故事十分感人，评委们听了都很感动。辩后进来的是第二对夫妻，他俩说，十年的婚姻生活中，他们从来没为任何事红过脸，吵过架，一直相亲相爱，相敬如宾。评委们听了暗暗点头。轮到第三对夫妻了，却很长时间不见人，评委们就走出来看个究竟。只见第三对夫妻仍然坐在门口，男人的头靠在女人的肩膀上睡着了。一个评委要上前喊醒那个男的，女的却伸出手指做了小声的动作，然后小心地从包里拿出纸笔，用左手歪歪扭扭写下一行字递给评委，而她的肩一直让丈夫的脑袋靠着。评委们看那纸条上面写着，别出声，她昨晚没睡好。一个评委提起笔在后面续写了一句话，但是女士，我们得听你们夫妻俩的叙述啊。女人又写，那我们就不参加了。大家很吃惊，这个女人为了不影响丈夫睡觉，居然放弃这次机会。但评委们还是决定先不催他们，而是在等待一段时间。过了一会儿，男人醒了，评委们问他怎么那么累，男人不好意思的笑笑说，我家住一楼，蚊子多，昨晚半夜我被蚊子叮醒了，我怕我老婆再被咬醒，所以后半夜就在为她赶蚊子。最后的结果是，电台增加了两项奖项，将第一对夫妻评为患难与共夫妻，将第二对夫妻评为相敬如宾夫妻，而真正的最恩爱夫妻奖却给了第三对夫妻。